拿着带啥？拉开，拉开咋啦？是当中一拉开，拉半泡，拉半泡以后，喂小鸡儿喝水，呀，等会儿喝水吃料。好了不？啊，行啊。多。呀，你看看，我你上房，跟我上房，我不要娘。平了老师。你看那个黑屋来，还比呀还门是黑。那不到毛。你摸到吧？我拿。给。那还有口头好了啦。好了。好了，这。偷去了。不透气啊！我个嘞。别炸断了嘛！打头啊！打头。打头都好了啦。咋打的吗？现在太没动啊！你一下这个带。你平常呢，啥那个带炸那么快呀？炸个硬炸进去了。现在偷了。哇，哟，你偷好了啦！太炸了。用不上去吧？呀，这招手摸啊！它晃动了摸。你别瞧现在油着呢，你看把这油窟了都好弄嘞。上这点上，是这么。呀，这次来了。呀。你在找当中啊？你脚底哪个？来。啊！别炸平了。拿了一半啦，一半多了。这个带是啥软的，你一拉它不那个都热了，它蓬。烧化了都。烧化了。你是根儿，是根儿它过脏。哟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这回压在鸡头中啊！来了，鸡鸭了。哎，哟！呀，你看，你看这个蛋蒸不到，那是辣了小心的，湿了辣。后头是辣了，那粘不住了。喂什么了？喂鸡，喂鹅。喂水是吧？哎。太懂了不？这多吃啊！天天电台论坛减肥吧。呀，这水多不水平天能。一会儿添的大。行。吃的我。猛一换那个袋，他不敢吃。